记录真实，服务民生，欢迎您收看《生活567》。这俗话说啊，一年之计在于春，眼前呢正是春耕的时候，乡亲们啊都会忙活着地里的农活。水泵房是南方许多农村用来灌溉的重要设施，不用的时候呢，一般都是锁着的，只有一条出水的水管静静地伸到墙外边去。前不久啊，在浙江嘉兴的明阳村，一个暂时没有使用的水泵房的出水管里，却传来一种奇怪的异响。当一位路过的村民走到近处一看，这眼前的景象吓得他差点坐在地上。那么，这个发出异响的出水管里究竟有什么呢？虽然正是春耕农忙的时候，但因为是午休时间，田地里也没什么人。在村里租房住的鲍家群大爷也准备回家休息了。可当他经过村边小河的时候，他隐隐觉得有些不对劲儿，响着咚咚的敲水管子，轰轰的杠杠杠杠杠。这声音听起来像是从河边的水泵房的铁管里传出来的，还非常有规律。可是最近嘉兴雨水比较多，水泵房并没有使用，这水管里头究竟有什么东西呢？那个小乌龟，我讲什么小乌龟？我跑这干。这一看可把他给吓坏了，没想到发出声响的竟然是一个男孩子。小孩在这都大声地哭哭了。鲍家群注意到孩子的表情痛苦，拼命挣扎，似乎被什么东西卡住了。我想那小孩受伤了，很危险了。这个孩子是谁？怎么会爬进小小的水泵房呢？想把他拉住，我一个没个办法。因为孩子距离管口至少有2米，而管口又太小，鲍家群根本钻不进去。水泵房周围也是空无一人，怎么做才能把孩子救出来呢？现在我有一条想到，赶快报112呢。他就是在那里叫，他是哭。不要哭，咱把他坚强点。没事的，没事的。大家注意到，被困男孩大约10岁左右，这个年龄的肩宽大约只有30厘米，可是这个困住孩子的铁管的直径却有45厘米。那么孩子为什么出不来呢？这时细心的营救人员发现了一个小细节，是在这个倾斜的这个管道里面，他衣服已经全都往上卸了，大概卸到胸口这么高。虽然现在无法看见水泵房里的情况，但这2个细节说明孩子现在极有可能正在往下滑。因为经过侦查，营救人员猜测水管是这样的情况，那么孩子会不会是因为重力作用而无法爬出来呢？一想到这儿，营救人员不禁倒吸了一口凉气。我们害怕他如果说他要是体力不支的话，再次出现下滑的情况的话，很有可能沿着这个垂直的管道下滑到这个池塘里面，这样的话很有可能出现溺亡。那么他是村里谁家的孩子呢？情况是否像营救人员分析的那样？中队长决定进入水管了解情况，并给孩子先系上安全绳。这时周围的群众越来越多，但奇怪的是，大家也都不认识这个孩子。而中队长刚进去没一会儿就退了出来，在里边究竟发生了什么呢？如果想在这个管道里面往前爬行的话，是没办法用力，自己会被卡在里面，所以我当时是退出来了。退出来之后呢，我们找来了我们战斗班的一个身材比较灵巧的一个班长，然后让他进入这个管道。挺疼的，但是我疼归疼，如果小孩子能够完好无损的出来，那我多疼一点我也无所谓的。他成功钻进去了吗？孩子现在究竟是什么样的情况？我摸不到他的腿，我只能摸到他的那个屁股。除此之外，这次进管的营救人员还了解到了一个重要的信息。孩子脚呢是可以动的，一只脚呢他说是不能动。也就是说，孩子出不来就是因为脚被卡住了。究竟是被什么卡住了呢？要了解情况，必须进到水泵房。可是现在水泵房还锁着，该怎么办？这个管理水泵的人员，就在营救人员派人去找管理员的时候，一对神色着急的中年人出现在了现场。营救人员知道他们就是孩子的父母，并迅速让他们安慰孩子。就是安慰他。
好吧？我们2个人不能哭。你自己沉住点嘛。你看见嘛？你左腿，看他的左腿。你沉住点，沉住点。马上他们来丢你。孩子的父亲告诉我们，他的儿子叫郭逢锦，今年已经13岁了。那么，他们知道小逢锦是怎么出事儿的吗？11点的时候，我吃中午饭，我说每天嘛中午他都要回来吃饭的哦，我就跟我老公讲，我说这怎么现在都还不来？没想到他这样子一下子出事了嘛，我心里就急得不得了了。原来他们夫妇俩是从四川过来的，在明阳村租房住，所以本地的村民都不太认识他们，而他们也并不知道小儿子为什么会钻进铁管里。可是爱玩是孩子的天性，不可能不让孩子出去玩。最近又是春耕的时候，乡村百姓肯定会忙得没有空管孩子，而这个时候儿童的安全问题也是高发期。儿童的死亡率当中有30%是由于意外伤害，不是由于疾病、其他疾病所造成的死亡。常见的有6大类伤害，一呢就是一种意外的这种交通事故啊。这类伤害数量最多，危险人群多为5到9岁的儿童。其次是烧烫伤，多为儿童玩火以及家里危险物品所致。第3类是中毒，这类伤害主要是误食有毒物品所致。第4类是跌落，多为高处跌落和落井的事件。第5类是窒息，吸入异物为主要原因，这类高危人群是0到4岁的孩子。第6类为动物咬伤，这类伤害正在逐年上升。铁管并不狭小，男孩却无法脱身，究竟是什么把他卡住了？他能否保住左脚？请继续收看《水泵房里的异响》。而小冯锦今年13岁，就正是跌落伤害的危险人群。那么他为什么会钻进水泵房的出水口呢？他11点就没有回家，难道他已经被卡至少2个多小时了吗？这种情况下，孩子会有什么危险？肌肉啊什么这些东西坏死。当然，最严重的时候，那可能治疗上面就是要截肢了。那么，小冯锦究竟是被什么卡住了呢？该怎么把他救出来呢？这时，营救人员突然有了一个主意。帮忙去找个肥皂，找点水，好吧？找一块肥皂，多找点水。沐浴露，你们有沐浴露啊，肥皂都可以，我直接买油好。肢体又不能出来的时候，可以用一些像油一样的润滑剂，可以帮助从这个里面出来。营救人员拿着菜籽油再次钻进铁管。你来抽。怎么样？我只能照到他的大腿，照不到他膝盖。由于油无法到达孩子被卡住的脚，这个方法根本无法实施。怎么办呢？能不能直接用绳子把它拉出来呢？他这个外伤是没有，内部他的这个有没有出现骨折、骨裂这种情况，我们还是不是很清楚。就是怕加重他的伤势，然后有可能会造成他2次受伤。小冯锦哭得这么厉害，难道他真的受伤了吗？小孩子了也造成很大的罪。这时，水泵房管理人员赶到了，营救人员终于了解了水泵房里的情况。困住孩子的铁管果然和营救人员猜测的一样，只是在2条铁管的交接处安装有一个抽水装置。有这个地方哪这个弯的这个地方，你的头就在你这里了，头就在这里，这个地方，还有下一点。根据现场的情况，营救人员猜测小冯锦应该是这样的状态。那么树管里究竟是什么东西把孩子的脚卡住了呢？里面就是一个足了。对呀，他可能就这个脚就卡在这个足跟这个足，这个脚就卡在这里。应该是这么小还卡不出来，卡不住的。对小冯锦的脚是怎么卡着的，大家都有不同的看法。为了明确情况，营救人员决定做一个小小的尝试。棒的话，它有一个着层的了，这个着层我们去动一下之后，它就说通。原来树管里有一根轴承是水泵的重要装置，一转动轴承，小冯锦就疼得厉害。这种情况下，就说明他的腿极有可能像拧麻花一样被卡住了。如果情况真是这样，那么他受伤了吗？我们这个人体的血流一直在动的，如果你一直有一个单
能够进去回不来了，就是说它组织会肿胀之后，它导致这个细胞坏死。当然从宏观上讲，就是这个肌肉大片的坏死了，这是严重的。残废掉了，这个你的小孩子，你妈妈怎么办？我真的出事的话，那我也就是不想活了，那我也就是干脆要么就是随他一起去了。因为这个孩子呢还比较小，他以后的人生路还很长，所以呢我们是尽我们最大的努力，用最小的伤害，把这个孩子尽快的解救出来。我们用切割机呢，想把这个管道切开，能够直接把他的腿解放出来。切割需要一定时间，为了能让孩子舒服些，营救人员找来了枕头，让孩子趴在上面。我们还买了这个饼干跟这个水，给他吃。有了营救人员的努力，孩子渐渐安静下来。然而，20分钟后，营救人员停止了切割。究竟是什么原因让他们放弃了这个施救方案呢？大概将近切了20分钟的时间，但是切了之后，但是效果不明显，因为它只有露出了一个很小的口子，一个差不多5公分长左右的一个口子。大家都想不明白，这条铁管看起来这么普通，怎么就这么难切呢？管道是钢制的，有2公分左右厚。我们踩在这个管道的螺丝上，然后背靠着墙壁，受力点非常小，所以我们切割的时候使用的是一个倾斜的一个角度来进行切割。这时候这个力量就是不能完全的作用在这个管道壁上。如果继续切割管道，将会花非常长的时间。而此时孩子的情况已经有些不对劲儿了。后来他软无能了，不吭气了。大家知道，这种情况极有可能说明冯锦的脚正在逐渐坏死。如果不早些救上来，他极有可能被截肢。真想替他受这个罪嘛？我们也干活嘛，就是以为嘛他在外面玩一下嘛就回来，就不知道了。对于冯锦妈妈的心情，主管嘉兴市抢险救援工作的周水奇参谋长深有感触。作为我们这个从事这个灭火救援的消防部来说，像这种情况也是最不愿意看到的。其实有些事情发生，只要我们的人民群众稍微加强一点安全意识，注意一些安全常识，是能够避免的。其实很多意外都是因为家长自己的安全意识不够才发生的。那么真实的情况究竟怎么样呢？我们随机走进了一户农家。这是你的孩子是吗？他多大了？2岁。可是我们在孩子旁边就发现了隐患。他放在这个位置呢，而且他家有个2岁的孩子，非常容易在跑来跑去的时候把这个水壶撞翻，导致烫伤。所以如果您平常也经常有习惯把水壶放在地上的话，我建议您以后一定要把它放在高处，孩子够不着的地方。这样的话，它就不会发生烫伤的危险。除了这个以外呢，我在这边还发现了一个隐患。你看，这个插线板位置是非常低，只到了我膝盖往上一点的位置。这个位置呢，相当于一个2到3岁孩子的高度。所以，如果年纪比较小的孩子呢，非常容易就碰到了这个插线板，很容易发生触电的危险。而我们在这位大哥家采访的时候，他们家2岁的孩子就经常会在电源的前边跑来跑去。除此之外，在这位大哥家里的床上，我们还发现非常危险的物品。那么，在我们的家里，会导致孩子出意外的隐患还有哪些呢？想要避免孩子发生意外，就要首先提高咱们农村家长自身的安全意识，把家中的危险品管理好。同时呢，再对孩子进行安全教育。嘉兴明阳村水泵房出水管中的小冯锦已经被卡了3个小时了，如果不尽快营救，极有可能会保不住脚而造成终身的遗憾。但是呢，营救人员的施救方案又一一失败，这个时候又该怎么办呢？一名儿童在水泵房的水管里痛苦挣扎。我想那小孩受伤了，很危险了。他究竟发生了什么？
营救工作迅速展开，为何会困难重重？从中我们又能吸取什么教训？敬请收看《水泵房里的异响》。因为施救方案失败，原本已经安静下来的孩子再次哭了起来，所有人的心都揪着。他的脚还能保住吗？还有什么办法能够救他呢？横的管道把它拆掉，因为我们这样的话，我们这个手呢就可以摸到他躯体脚这个部位。因为营救人员注意到，小冯锦趴着的出水管是由2节短的铁管组接而成的，如果把它们拆掉，就有可能直接摸到冯锦的脚。但接下来问题又出现了。与这个管道它当时是嵌在这个墙壁上面的，如果说我们要把这个管道一节节的取出来的话，就需要把这个墙壁整个敲掉。声音有回音的，而且这个声音当当很响很响。因为铁管是空腔，声音会被无限放大的。这么一来，孩子的耳朵能受得了吗？可这是目前最快的营救办法了，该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？班长进入这个管道和他在一起，给他5兆多。他这个脚其实呢是绕在这个轴承，把手伸进去，一边辅助他自己翻身，一边呢一点点给他抹油。30分钟左右的时间，轴承卷住这个左腿是活动开了。那么小冯锦现在的情况怎么样了呢？他为什么会钻进水泵房的抽水管呢？2个星期后，我们来到了他的家。这就是孩子哈，现在怎么样啊？现在怎么样？到家里了。那天为什么跑进去啊？他们懂妈妈。原来当天他和几个小伙伴在水泵房附近躲猫猫，远远的他看见了水泵房的出水管，觉得这是一个小朋友都找不到的地方，于是就钻了进去。可是他刚刚钻进去没多久，就发现自己被卡住了。而我们发现田间的水泵房的出水口都没有上锁。有锁吗？没有锁，可能盖起来。您瞧，家长意识不到这个隐患，孩子又怎么会知道呢？所以要想避免孩子发生意外，还得加强我们自己的安全意识。看到这小冯锦的脚最后没什么后遗症，我们的心啊也终于放下来了。村民们都说能出这种事儿，他们简直是想都没想过。看来咱们乡村百姓关于孩子人身安全的意识还是有所欠缺，不然我们的记者也不会在村民家中能发现这么多的安全隐患。所以在这儿呢，我们还要再次提醒家长们，即使春耕期间自己再忙，也不要忽略了孩子的人身安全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，明天同一时间我们依然和您相约在这里。耕牛狂性大发，村民惊慌失措。耕牛直奔铁路，一场突然的意外即将临近。究竟灾祸能否避免？耕牛又能否被及时制服？敬请收看《智擒耕牛》。